高中的内容，甲四神汤小的。说到台南小吃，米糕也绝对是特色之一。不同于耳熟能详的筒仔米糕，传统的台南米糕都是用大蒸笼把长糯米蒸熟，点餐时再盛入碗中，加鱼松及小黄瓜等配料，再淋上肉燥，类似肉燥饭的吃法。食用前可将糯米与肉燥拌匀，让糯米沾附肉燥，可增加湿润口感及油脂香气。夏林米糕是一家几十年的米糕专卖店，地点就位在夏林路这条6线道的大马路上，但是却非常容易错过店门口，因为招牌早已褪色不显眼，内部装潢也显得古朴昏暗，但是无损老饕对这家米糕店口味的喜爱，甚至还认为低调的好。夏林米糕卖的品项有米糕、肉燥饭等主食，以及几种汤品，价格都非常的平实，可谓之铜板价，简单吃就是米糕加个汤品，100元左右就够了。而各品项多半都有大小2种分量可以选择，主打的米糕更分为大、中、小3种分量，可依个人食量做选择。如果是吃味道的观光行程，可以点小分量，留点肚子攻略其他台南小吃。